我决定土豪一把，直接预约了一部小车送我到芽庄，560元人民币，车程4个小时，230多公里。美奈的确有得天独厚的自然景观，这里广阔平坦，却不乏起伏。处在高位的时候，常常可以远观到海岸线和镇区的建筑群，特别的令人舒坦。但是偶尔也会看到这些坟墓的面积可真的是不小，估计以后也会成为越南难解的难题之一。毕竟土地的数量是固定的，但是逝者的数量却是会一直增加的。这里神奇的地貌，仿佛是浩劫之前或者之后才会有的景象，像是绿洲和荒芜在搏斗，海洋和陆地在抢地盘。我总是感觉这些不同的地貌之间是牛头不搭马嘴，水火不相容的。在美奈看到的农田基本上都是种火龙果的，可能是因为土地沙质的比较多吧。远离美奈之后，出现的就开始是这些良田了，大多数是种着稻米，一大片绿油油的。沿着海边走，左边的山有不少是石头山，阳江至珠海的沿江高速上面也看到不少。越南这里的就被用作发电了，像是风力发电和太阳能发电，在这一路上面看到真的是不少。这条高速公路是柏油静音路，过往的车辆并不多，乘坐的感受是挺舒服的。司机都开到有些无聊了，偶尔还抽空刷一下手机。但是我奇怪的是，这条高速公路上面是没有休息站的，如果要上厕所的话，就要靠边停，自己看着办了。开始进入一些镇区的公路了，有火车道和公路交叉的情况出现，我们需要等待通行。远观火车上面拉着的都是小汽车。这些镇区居民的住宅都是门面窄小，纵深却长的这种形状，有一些就完全的粘连在一起，这样子的话侧面就没有窗户了。看着这些爱国的装饰，有一种非常熟悉的感觉，原来这种国家主义的教育方式是世界通用的。在这边的招牌很少看到有英文或者中文的。镇区的道路也是很新很干净的，连里面穿出来的小道都是水泥路。在接近金兰市的时候，这些大型的崭新的商品房开始出现了，让我想起了我们国内的开发区，每个城市都有的那种开发区。进入芽庄，这完全是一个大城市啊，和我想象的所谓的海边度假区真的是区别不小。在这里不乏这些层高3-40层的建筑，各种的5星级酒店，大型的 shopping mall， 这里真的可以称得上是一个大都市的了。但是感觉这里的游客并不多，所以酒店也挺便宜的。这样子的海景房也才252块，走3分钟就能够走到海边了。在芽庄最大的好处是能够实现真正的海水自由。这整一条海岸线的沙滩都是开放性的，拎着一条泳裤就能够去沙滩上面待1天了。如果要更舒服一些，就租一个沙滩椅，价格是30块钱左右。
方便别人去沙滩回来洗脚的、冲脚的地方，很方便。เราก็คุ้มค่ากับการที่เรามาเลยเพื่อนนี่ถึงแล้วจะถึงแล้วเพื่อนแล้วเราสามารถที่ไปดูป่าก็ได้นะเพื่อนอยู่นี่มีป่าทะเลเยอะมากตอนนี้ไม่ได้จ่ายเงินแล้วเพื่อนเราซื้อมาหมดแล้วกับราคา950,000 โดนเพื่อนนี่วิวก็ตามที่เห็นเนี่ยเพื่อนสวยมากแต่ถ้าเป็นไปได้อยากให้มันสัมผัสตัวจริงนะตัวจริงมันสวยกว่าในวิดีโอนะเพื่อนว้าวมันก็หวานเสียวอยู่ด้วยเพื่อนสูงพอสมควรอยู่เมื่อไหมเพื่อนเมื่อยุโรปไหมสินซานมันก็สวยอยู่เลยเพื่อนสวยมากว้าวสวยจริงๆเพื่อนอย่าให้เพื่อนๆมาสัมผัสด้วยตัวเองนะเพื่อนมาสวยจริงๆแต่รู้สึกว่าวันนี้ไม่ค่อยมีคนนะไม่ค่อยมีนี่หน่อยเพื่อถูกแล้วเพื่อกำลังลนไปแล้วเพื่อว้าโอ้ว้าวก็ต้องขึ้นสักครั้งในชีวิตนะเพื่อนถึงแล้วเพื่อน主场景，因为我对拍照这个东西兴趣就不是很大，我只是想要就是说看图片和现场看的感觉还是有差异的，所以我是想真正的到现场来看一下，感受一下。还是会有一些旅游团在，但是真的人很少。ไปแล้วเพื่อนไปแล้วStop!มึงคิดไม่ได้ถ่ายกูอ่ะโอ้โอ้เกี่ยวถ่ายแล้วมึงคิดไม่ได้ถ่ายกูโอ้โหมาเลยไปแล้วเพื่อนไปแล้วสุดยอดเพื่อน
来这里最好的就是因为少人，所以所有的这些游乐项目、游玩的项目都不需要排队，直接来了就可以玩了，还可以重复的玩。现在我已经躺在这里了，看来这个项目对我们中老年人还是比较友好啊，因为不是那么的害怕，很轻松，然后但是又有一点点小刺激，还 OK 啦。现在我们玩一下这个所谓的跳楼机吧，它这个楼不是很高，所以也看到有老人家也可以在玩。哇！它这个门票说是包含了这个高空滑索，但是刚才我们来这里准备排队的时候，他说我们现在是还没有到中午的1点，但是如果说我们要在做这个高空滑索的话呢，要坐在这个地方，在这里等到3点半，然后这期间我们不能够去别的地方。不能够离开这一个区域，除非你进去他的餐厅，在里面吃饭，那你可以等到3点半，否则的话你就是坐在这里一直等到3点半。那如果你不愿意等，那也有别的办法，那就是你多支付60万越南币，然后你就不需要在这里等，你可以走开去玩完之后再回来这里坐，就是给多60万，你就可以在这里等。否则的话呢，你就必须要在这个帐篷底下等到3点半，也就是要2个半小时。那这个就太差劲了，真的。有个值得安慰的地方，就是这碗面，就是我们买的那个套票，人民币差不多是300块嘛，然后里面有包含有60块钱的这个餐费，然后在这里吃这个饭好像味道还可以，还有一个汤，就是一个人有60块钱的 quota， 其实这个60块钱就包含在那个门票里面，所以唯一值得这个安慰就是，起码在这里吃饭还是可以的。这个是海鲜羹吧？不是海鲜汤。这个海底隧道设计的也还不错的，就是感觉你整一个人沉浸在这个海底。和这个鱼靠得很近，也是花了不少钱，才能够打造这么一个环境，让这些海洋的鱼都可以待在这里。刚才在这个影院里面看了几分钟的这种所谓的4D、5D 的电影，然后那个电影是带你飞越全世界，但是没想到视觉效果这么好。因为它有一张可以活动的椅子，然后把你绑在椅子上面，然后带你一起来跟随这个画面来转动，飞越了世界很多个著名的国家，什么埃菲尔铁塔呀，还有冰川啊，这样子转一个穿越。虽然是只有那么几分钟，但是从这个视觉效果以及它的这个设计来讲，还是让我印象很深刻。如果有想来看的朋友，不要错过这个项目，就是在这个 Magical 里面，它是个电影，但是这种给人的感受非常的好，就在这个 Starbucks 的旁边。用一道湖水把它隔开，它就跑不掉了。这就是所谓的火烈鸟了。这个还挺让人惊喜的。
这两棵大植物，这个营造出来的这个视觉感受还挺震撼的。这就到了日本风格的花园。好在也是冒死的上来了一趟，也不枉此行。虽然我是畏高，但是这里的景色也是，即使是无人机也是拍不到的。这个摩天轮这里呢，它有空调，所以坐在上面还挺舒服的。刚才我问一下工作人员，他就说，大概是20分钟。刚好来了一个中国的旅游团，所以现在要排队上去这个机舱里了。我们刚好从上面下来了。从早上的11点钟出来，一直到现在的5点25分，来到这个岛上的珍珠岛的这个游乐园。可以看到，这个游乐园应该也是以某一个动漫角色作为一个主题，但是我对这些角色之类的就没有什么很深的概念。无论你是迪士尼也好，无论你是灰太狼也好，或者说光头强也好，我觉得这个角色对我来说吸引力的不大。来到这里的话，我觉得我主要是要看一下它这里的整体的环境，大家去打造这个环境有没有用心去做。很多细节上面其实可以体现出来，包括这个游乐园里面的这些铺设的地砖啊，还有这些绿植啊，还有这些招牌，他们钉的位置，包括这些空调的外机不会外漏，然后整一个这个游乐场给我的感觉，在这些细节上面还是非常的注意的，所以整一个游玩下来的感觉还是非常的舒服，包括我刚才进去的那些小电影院啊，一些小的体验的项目啊，都还是比较用心的在做。这一个游客容载量超大的城市，在晚餐的高峰时间，就是没有很多的顾客，景区的游客也显得很稀疏。是越南高估了游客的数量，还是说全亚洲的旅游市场都不太景气？又或者说，现在并不是到海边的最佳季节呢？明天又要坐4个小时的车去一座山城，海拔在1500多米之上，坐车会坐到吐。我没有开玩笑，是真的，差不多整一车人都吐了。欢迎大家收看我在越南的下一站行程，谢谢。